以滋养焦点共入球场为列的双语线方程式。首先我们利用焦点的终点就是中心，所以得到3/(-6+4)，所以它的中心3-1，中心到焦点的距离刚好就是 C， 所以是5，共入轴长是6，所以 1=3， A 的话等于根号5的平方减掉3的平方等于4。那因为焦点在 Y 坐标上变化，所以它是上下开的双曲线，负的 S 减3的平方加上 Y 加1的平方等于1，它正的地方接的是 A 平方，所以是 16， 负的地方接的是 B 平方是9，这就是我们双曲线的方程式。